哦，保健品哪一个最好？刚才我所讲，缺乏什么维生素 B12啦，维生素什么 C、D， 对吗？如果你本身可能说验血是最准的哦，如果本身是缺少维生素 D， 你要问你的医生哦。然后吃多少也要问的 ，OK？ 因为有些保健品，比如说你们吃钙质啊，还是说氨基葡萄糖 glucosamine， 它里面也是有些产品也是有添加维生素 D， 也不可以过多，需要的时候都要去问专家 ，OK？ 维生素 C C 来讲，我本身是会用就是水状的放在水，它是水溶性的。然后其实它的效果最好是什么？你要加那个 zinc， 就是锌在里面来讲2合1。现在其实蛮厉害的啦，他们都会加给你，你要这个。但我知道有些人，因为它是属于沉嘛它是属于沉，所以有些人还会生痰。不过比你的真正的沉来讲，它比较不会。我知道有些品牌，我是没有去买到，我上网的时候有看到有些品牌它有维生素 C， 比如说你有咳嗽很多痰，你不可以吃维生素 C， 就是橙啊，那个柠檬，你可以找一些可能它有那个樱桃 cherry， 或者是那个另外一个是什么？可能它的那个叫什么？好像是黑莓还是葡萄，黑葡萄啊，那就 OK， 就是说它可以综合，就没有这样凉 OK。然后要记得益生菌，为什么益生菌跟咳嗽有什么关系？益生菌可以改善你的免疫力，那肯定你的咳嗽会更快好咯。然后就是通通夏草我朋友讲不要拿出来了我没卖，我只跟你讲这个中医理论你们也晓得，它有记载，真的是很好。如果有预算了老师也没什么预算啦所以我买什么？买党参或者不要看品牌党参粉看到我早上的时候连我的咖啡我都会放党参粉的，所以比较会滋润。党参来讲，本身来讲它就帮助我们的肺，就是我们呼吸道的健康，我们的脾胃的健康，所以你看多好然后什么？你要记得，如果你吃这些保健品，你都要问过谁？问过专家，问你的医生啦，中医师，或者问营养师，或者药剂师等等 OK。